女孩从小就穷怕了，长大后成为了一名空姐，每天在飞机上物色那些有钱的男人，想靠结婚来让自己乌鸦变成凤凰。女孩名叫惠子，出生在一个穷困家庭，穷怕了的她在18岁那年偷走家里的钱，来到东京展开东漂。她用时髦的装扮将自己包裹起来，从丑小鸭打造成了白天鹅。她很清楚自己的唯一武器就是美貌，而有钱人在哪里？答案是飞机上。她成为了一名空姐，还练就一双火眼金睛，能1秒钟就分辨出真正的有钱人，对他们进行贵式服务，还在下班时间和公子哥们进行联谊会，观察他们的穿着打扮，戴什么手表，开什么车，锁定目标后会表现得柔情似海。そのたった一人の人に巡り会えたような気がする。猎物哪里抵抗得了这样的大美女？很快，惠子就有了很多的追求者，其中最有钱的是一个大医院院长的独生子，资产预计在1000万级别，经常开的豪车带他出去兜风。可惠子依旧不满足，玩车的哪里有玩马的有钱？他真正的目标是拥有赛马协会徽章的男人，拥有这枚徽章，身价至少1个亿。这天又一次联谊会，35岁的阿伟被朋友们强势拉了出来，惠子四处打量着他们，刚好看到梦寐以求的赛马徽章，他非常激动，立马换到阿伟身边开始了魅惑术。不过这一次他却吃酸了，因为这枚徽章并不是阿伟的，是一个有钱客户遗落在他的小鱼店里的。阿伟只是一个鱼店老板，他本不想参加这次联谊会，更何况刚刚客户还打了一通电话，说吃了他们家的鱼拉肚子了。阿伟起身就要离开，却在走道里碰见了惠子。惠子和他7年前的女友长得很像，因此才留在了这里。联谊会上，朋友们替阿伟隐瞒了真实身份，说他是一名很优秀的外科医生。姑娘们非常心动，而惠子则更加激动。虽然阿伟看上去土里土气，但他佩戴了赛马徽章啊，于是立马使出了必杀技。ごめんなさい、大丈夫ですか？どうしよう。明日先生がメス握れなくなったら私の責任だわ。やけどは早く治さないと。お宅どちらですか？お送りします。何もそこまで。はい。惠子顺其自然送阿伟回家，路上还强行将自己的电话写在了阿伟手心。这时车子刚好路过那个拉肚子的客户家，阿伟叫停了车，跑去看个客户。而惠子则亲眼看到阿伟走进一栋大豪宅，管家还对他毕恭毕敬，这人铁定有钱，压根就不用想了。拉肚子的客户并无大碍，阿伟将徽章还给他们，可女人却让阿伟暂时保管一段时间。等出来后，他才意识到惠子肯定是因为这枚徽章而产生了误会。第二天，阿伟想打电话给惠子说清楚，而此时的惠子正被富二代求婚，那非洲特产的5星大钻石瞬间让惠子看呆了。可富二代要给她戴上时，她猛地收回了手，因为她想到了阿伟，那可是身价过亿呀！她立马跟富二代说，让自己考虑考虑，然后起身离开，转身就给阿伟打去了电话，约他下午出来见面。阿伟便想着当面和他说清楚。他坐公交车前往约会地点，正好被惠子看到了，他满满的疑惑，为什么坐公交车？见面后，他侧敲旁击的问阿伟为什么没有开车来，而阿伟直接问他晕不晕船。惠子大喜，以为阿伟要带他坐游艇，可结果却是一艘破渔船。惠子一脸嫌弃，还很懵逼，这家伙真的是有钱人吗？阿伟准备向他坦白，可正要说出口时，全身一个颠簸，惠子直接扑进了他的怀里，正好借这个机会仔细打量一下这个徽章，这确实是真的。刚才的疑惑烟消云散，可能有钱人的口味比较独特吧。土了吧唧的阿伟在他眼里瞬间光芒四射。阿伟邀请惠子一起钓鱼，然后晚上给他做生鱼片。惠子立马恭维阿伟是个美食家。阿伟实在不好意思，再次想坦白，可一条鱼要上钩了，两人都很兴奋，一起钓了一条大鱼。阿伟开心极了，从没钓过这么大的鱼，而惠子也很开心，自己也从来都没有钓过这么大的鱼。这时手机响了，是富二代打过来的，询问惠子考虑的怎么样了，要不要嫁给他。惠子回头看了看阿伟这条大鱼，又看了看让自己神魂颠倒的赛马徽章，最后下定决心拒绝了富二代。当晚两人一起走在回家的路上，路过自己的小鱼铺，阿伟再次鼓起勇气准备坦白，可惠子却抢先说自己为了阿伟和男友分手了。这突如其来的表白让阿伟不知所措，他知道自己一旦坦白立马就会失去他，可惠子和自己心爱的前女友实在太像了，他不想失去她。或许这样子瞒下去，有朝一天惠子会被自己的真心所打动吧。心を込めて料理します。桜子さんのために。お金より心が大事ですよね。お金より心が大事。大輔さんはお金持ちだからそんなことが言えるんです。子供の頃から一度も辛い思いなんかしたことないんじゃないですか。母親を幸せにしてくれるのはお金だけ。私ピ
貧乏なんて大っ嫌い。惠子意识到自己失态了，立马转换成温柔甜美的内心。只是刚才那些话，就像炮弹一样的砸中了阿伟的心窝。他清醒了过来，哪怕自己真心付出，惠子也不可能爱上自己的。他再次打算坦白，可惠子再次打断了他。他慢慢走向阿伟，给了他一个深情的亲吻。这一刻，阿伟的世界沦陷了，他再也不想去做任何的解释，只想让此刻的幸福持续下去，哪怕这个谎言终有一天会被戳穿。就这样，一个渴望从失恋中解脱出来的假富豪，一个渴望嫁入豪门而随意说着情话的空姐，在这浪漫的夜景下，一同走入一个未知的未来。惠子真的会被阿伟的真情所打动吗？在当下物欲横流的时代，有的人出生在一个贫困的家庭中，想靠自己努力奋斗而爬上更高阶层，基本上是不可能的。但结婚却可以让很多普通人嫁入豪门，过上梦寐以求的生活。对于结婚，你会选择一片真心的爱情，还是利用结婚让自己过上想要的生活呢？惠子只是选择了后者。这是20多年前一部高分豫剧第1集的全部内容，里面的一键3连是我更新的动力。我们下期接着说。